S17有没有道中？有的兄弟有的，这套5木力飞机8级强的减，穷局可上9挂灵活5费，富裕局可以8级偷4张3星4费。赛尔时期资源超发，道中注定是主流玩法之一。1分钟速通84道中飞机，5张木林加米利欧日文2未来2致命2游侠，再补个加里奥2旅人，9号位可以上有装备的巴德，全队减伤的莫甘娜3旅人都可以补。致命效果就是珠光脸化，所以飞机自身不做武警，且飞机的子弹是跟踪的，所以他自己带轻与能确保破甲的目标。剩下龟龟正经的3肉、瑞文战装、加里奥偷偷、符文多拿点、道中符文以及飞机瑞文需要的大件，几手抓未来和海姆人，这俩就是 S16的巴德约的，挂着哪怕输都比别人多20金币。最后给 EZ 开个驱神，再往后嫖到龟龟和飞机，可以把海姆人先扔了，8级第一波先搜全2，再看有没有同行决定是8级偷3还是上9熬死他再偷。